欢迎收看长青台12月12号的新闻快讯。首先，我们来关注国内新闻。首相拿督斯里纳吉今天狠批明年创造国内史上两大谎言，既举六夺中央政权事件及指责联邦土地发展局将破产，并形容那些批评该局破产的明年领袖是民族叛徒。首相拿督斯里纳吉今早在布城出席联邦土地发展局肯殖民团结嘉年华会闭幕礼上说，联邦土地发展局这些年的发展是有目共睹，协助三代垦殖民消除贫穷，然而却有一些人恶意重伤该机构，这些人是应该被视为民族叛徒。他说，他最近与该局管理层会面，知道该局不仅拥有足够的现金流动，同时如果在吉隆坡交易所脱售所持有的股票，将获得43亿令吉。他说，明年在2008年高喊9月16号夺中央政权，最后所有的谎言都被拆穿，现在却指责联邦土地发展局将破产，这是我国史上第二大谎言。人民应该协助国镇政府捍卫中央政权。纳吉也揶揄民林领袖在联邦土地发展局课题上开始脚软，因为该局起诉包括人民公正党主席拿汀斯里旺阿兹沙及公正之声党报等6个单位诽谤后，其中该党报出版商及印刷商选择缺停。纳吉挑战明年如果再做出不确实指责，该局将会再起诉对方，也许可以获得数百万令吉赔偿。